那个是在一个餐厅的话，你看到的是旁边是大堂，其实我站的地方是餐厅。那因为去证婚，所以穿西装。Raindrops are falling on my head, and just like the guy whose feet are too big for him。昨天因为是在餐厅的外面，因为要搭车。因为那个是在一个餐厅的话，你看到的是旁边是大堂，其实我站的地方是餐厅。因为去证婚，所以穿西装。我想下雨大家都很开心啊，那我们也希望大雨一直下，都要下到我们的集水区来增加水供水，来解决旱象。